自动分配文件演示教程，打开微阵天软件界面，打开软件剪辑配置界面，找到视频存放位置，填写一个视频存放位置的文件夹，支持单个文件夹视频存放，支持多个文件夹存放。根据个人的需求设置，软件在自动剪辑完成之后，会根据你模板配置中的视频存放位置，自动分配视频文件。接下来我们先演示单文件夹视频存放，软件自动剪辑完成之后，会把所有视频自动分配到你指定的一个文件夹。接下来，我们先演示多个文件夹视频存放，这里需要注意，跟单文件夹是直接指定到具体路径，多文件夹自动分配是指定的上一层级的文件夹路径。软件自动剪辑完成之后，会把所有视频随机平均分配到你指定的多个文件夹。